原始森林有可能超过农夫山泉吗？短期之内，原始森林很难超越农夫山泉。它可以在特定的品类或者年轻群体当中具备一些强势的对标的能力。我们几个维度拆解一下：一是品牌的体量还是很悬殊的，差距太大。我记得去年数据，农夫的营收是400亿左右，净利润超过了100亿，这是个很可怕的事情了。就营收400，净利润100，25%的净利润。绝对的市场头部啊！原始森林呢，虽然是新消费的前列了，但是整体的体量啊，还有现金流、渠道的深度上面，还是跟农夫有很大的差距。第二个点就是产品线的宽度和供应链的控制。农夫完全已经早已从这个瓶装水到功能性饮料啊、果汁、茶饮、咖啡多元性的这个矩阵的布局了，而且多数产品呢，基本上都已经走到了自产自销的这种状态。所谓自产自销，就是我在浙江啊、广东啊、四川啊、东北有大量的水源地和工厂。供应链垂直的整合能力的贼强，元气呢产品线也很丰富啊，从气泡水、燃茶、外星人啊、满分水等等，其实也挺丰富。核心呢还是依赖于代工起步，最近这2年才是自建工厂，所以供应链端呢也在追赶中，但还是跑得比较快。第三就是渠道优势嘛，就是贩卖水的这个生意的还是渠道是第一要素。农夫的这个渠道就基本是压倒性胜出，全国外将近超过3000个市县里面有销售网点，甚至深入到什么乡镇啊、医院啊、学校啊、中关的冰柜啊，包括陈列的这个份额都非常的高。就相比原始森林可能更依托于便利店、新零售、线上电商的这种方式来去打一线城市的便利店，还有较强的这种可见度了。但是下沉市场会稍微作为一个补位的角色。第4点，品牌定位和用户的你的基础的问题。农夫已经是国民性领导性品牌，基本上全年你知道吗？就8岁到82岁都得有非常强的渗透率，但人气优势还是在那些年轻群体，就18到35。因为年轻群体当中会对于美感啊、零糖啊这样的卖点呀，包括一些创意的营销的方式去做到吸引力，属于偏功能化或者说轻量化的一些那种场景的饮品。当然我们不得不承认，原始森林还是一个非常好的快品牌，以年增长率超过200%的速度呢，疯狂的吸引整个行业的目光。但是呢，随着这2年的增速放缓呢，爆发期的在降温，反而农夫凭借这种稳定的增长、长期主义啊、稳定的现金流和品控这样的方式，做成了一个极度的慢品牌。但你说谁到底是霸主呢？一个靠速度，一个靠根基，到底谁更稳？我相信答案不言而喻。